中国经济衰退到底有多糟糕呢？先前有提到说内需疲软嘛，大家不想要消费，更不用说是房地产了，也是惨不忍睹。那么今年上半年中国的法拍屋大幅增加哦，高达有14万组的住宅被法拍了，而三四线的城市房价走跌，民众收入减少，贷款支出不变，当然就是无力还房贷嘛。那房价跌的比应缴贷款还要低，所以干脆就是弃房断供。但是呢，在上海却出现另外一种平行时空嘛，竟然有人通宵排队来买房哦。位在浦东外环的瑞士半岛项目三期售楼处哦，就出现这样的一个连续4天半都有1300组人来认筹，因为这个项目非常火热，所以很多人就自备这个板凳来排队买房哦。不过这也让网友质疑说，这是不是开发商花钱来请灵眼啊？因为啊，现在景气这么差，还有人要捧现金买房吗？当然啦，包括了一线的顶级办公室，现在也是没有人承租。2018年起啊，这一线城市办公室哦，租金就下降15%到20%，像武汉的空置率就破了60%，租金收入下降近20%哦。而这种惨况也被《华尔街日报》形容什么呢？说中国从脱贫迈向强国的经济模式，已经变成了一些过往云烟了。那地方政府深陷债务的泥淖，无计可施哦，还要面对私人投资疲软跟出口低迷。而这不仅仅是一段时间的经济疲软哦，这可能是漫长的暗淡期。而中国40年的繁荣已经结束了，从数据可以看出端倪哦。今年的失业率连续3个月哦，就失业就超过了20%嘛。而土地销售啊，还有这些外汇储蓄到债券交易哦，其实北京当局对于这些敏感数字，干脆啊我就盖牌，不公布经济数字了。而这个时候政府就需要民间企业嘛。尽管先前哦，阿里巴巴被北京当局监管，可是呢，阿里巴巴也是很有义气哦，替北京要缓解失业人潮。他们打算呢，要在电子商务部门募集2000多名的大学毕业生哦。不过呢，这还是治标不治本嘛。中国的经济熄火，房地产开发商也正在面临所谓的僵尸化的共同问题，而负债累累的公司让工程走上烂尾，凸显中国开发商正面临的挑战。此外呢，也根据中媒的报道说，知名的地产商SOHO中国传出欠税未缴。